当豪门父母得知我是他们流落在外的亲生儿子，并上门来把我接回去时，我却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只因我绑定了消费超级返利系统，只要花钱就能立刻生钱。至于贾少爷的嘛，在意的许家少爷身份，我表示不屑一顾。所以在面对上门认亲的姐姐许心妍时，我并没有如她所愿了欣喜若狂的表情，而是冷静地同意跟她去做亲子鉴定。在鉴定科室门外，许父已经在那里等待着。当他看到我时，许父的眼中闪现出一丝震惊，因为我和他实在太过相似。你好，我是许光正，是你的叔叔好。我3个字就把许父后面的话都堵得干干净净。DNA 鉴定用毛发鉴定吧，我不想被抽血，更不想被捅喉咙，所以我选择拔头发。许父并不在乎，无论我选什么都可以。医生的动作非常娴熟，没多久就拔好了头发，放置好样本后才开口。鉴定结果最快半个小时，请稍等片刻。好了，你说的配合做亲子鉴定，我已经配合了。没事，我就先走了。眼下我只想回到家里，扑到自己的床上睡个昏天黑地。许父看着我离开的背影，想说什么，但是被许心妍挡住了去路。爸念白他，对我们还有些隔阂，您就当他是小孩子心细，等亲子鉴定出来再说。在许心妍看来，只要亲子鉴定结果证实我是许家的血脉后，那我早晚会回许家的。毕竟许家能给他的，是我一辈子都挣不来的资源。这件事先不要告诉你妈妈和你弟弟，等结果出来再说。他老婆平时对戚安看得跟眼珠子似的，这要是让他知道许西安竟然不是他们亲生的，我不知道要被刺激成什么样子。还有戚安，毕竟是他们放在身边养了21年的孩子，感情深厚啊，也不是说想割舍就能割舍的。只希望我回许家之后，两兄弟能够和平共处吧。许父想的挺好的，却没想过我是不是愿意回许家，许西安又愿不愿意和我和平共处。与此同时，我出了医院，直接打车回了出租房。我给房东奶奶打了个电话，说明了下个月开始就不续租了，然后直奔厨房开始做晚餐，因为第2天还要上班。我早早的洗漱睡觉，一夜无梦。一大早6点，我就被系统的任务提示声惊醒，请宿主在今晚12点之前花完400万，任务奖励待解锁。接受完任务后，在家里解决完早餐，我小跑着来到地铁口，顺着人流进入地铁，看好自己要坐的方向后，再顺着人流进入车厢。历经的早高峰，地铁人挤人已经成为了普遍现象，我只感觉自己仿佛被压成了一块饼。出了地铁站，我总算松了口气，稍微放松一下身体，朝着公司所在的顶4大楼走，排队坐电梯上到20层打卡，开始今天一天的上班生活。我刚坐到自己的工位上，公司总经理就出现在了部门门口。苏念白到我办公室一趟。我满脸问号，看向旁边的李颖，什么事？李颖对这词也一头雾水，虽然满肚子疑问，既然总经理叫了，不能不去啊。来到总经理办公室门口，我抬手敲门请进，推开门只见到坐在总经理办公室沙发上的许心妍。总经理并不在，不用想就知道是许心妍借总经理之名叫我过来的。他直接甩给我一个文件袋，我知道里面是我和许父的 DNA 亲子鉴定书。拿起桌上的文件袋，打开里面的东西，很快就发现父子血缘关系可能性高达99.9%。结果我知道了，但是我也说过，我不想回许家。就我而言，现在的生活挺滋润的。你们的突然出现，对我来说并不是什么让人开心的事情。我不再是那个渴望父母关爱的孩子了，我已经可以独立过得很幸福。许心妍不知道怎么形容自己的心情，她当然希望我回到许家，一家人团圆的，但是我显然不是这么想的。我甚至都不想认他们。你是我弟弟，这是不争的事实。我们许家的血脉是断不能流落在外的。我就当你还没有适应新的身份。1周之后，希望你可以调整好自己的心态，乖乖的跟着我回家。许心妍虽然心疼我这么多年受的苦，但是她也同时是许氏集团继承人，在上位全待惯了，面对一位忤逆自己的人，第一次觉得新鲜，第2次就是厌烦了。许心妍没有给我拒绝的机会，说完就离开了总经理的办公室。我也快步离开总经理的办公室，回到自己的工位。终于熬到下班，我在公司大楼和李颖告别，然后直奔公司对面的锦盛商场。不过我并没去奢侈品楼层，而是直奔了12层的美食城。买之前，当然是要先犒劳自己的胃了。兜里有钱，我走路都自信了许多。最终选择了一家装修看着就非常温馨的中餐厅，上菜后还是老规矩，朋友圈先吃。我拍了一组照片，确定够发9宫格后，才放下手机开始干饭。吃完火锅就直奔奢侈品楼层。昨天我买了蒂芙尼的首饰和爱马仕的男士包，今天我决定从第3家开始逛逛。第3家就是卡地亚的店铺。我从很多同事的口中有了解过一点这个品牌。我昨天在前面3家店的消费情况，卡地亚的柜姐们已经在他们柜姐交流群里听说。原本他们还觉得可惜，这位低调的富豪差一点就进店消费了，结果被对面表店截胡了。没想到啊，这位今天又来了，一如既往的低调神秘，只带了一条市价3000块的爱马仕白金色银手镯。据说昨天居然不到10分钟就买下了2只加起来价值近100万的手表。您好，先生，我是卡地亚专柜小金猫，欢迎您的光临啊。我点点头，没有让他介绍，
而是自己看看这个男士手袋看着还可以的样子。我看看我比较喜欢设计简约大方，不喜欢有大 logo， 这款看着就不错。小青内心有些失望，这个包还不到1万块呢。不过经过昨天的事情，他知道我是有钱的，所以动作流利的从展柜了拿出展品给我试背。你眼光真好，这款迷你小包使用了精致的小牛皮材质，链条可以拆卸，您背着也非常好看，很适合你。包起来吧。还有这个戒指，也给我拿一个。除了男士手袋包，我还看中了一款了，系列玫瑰金镶钻的戒指，售价44万，加上包包1万，合计45万，售价44万，加上包小青顿时眉开眼笑，果然低调富豪名不虚传。卡地亚逛完了。我又去了 LV 专柜 ，LV 近期的成衣套装我不是很喜欢，不过我看中了店里的金球方胖子，感觉特别有设计感，我运气好，店里还剩下最后一只被我拿下了。不过这个花钱速度我不是很满意，于是我把主意打到了护肤品上，毕竟有钱了，当然要做个精致博。我开始在商场里找男士护肤品，买了几个比较知名的大品牌护肤品套装和好几盒面膜，想着先用着做一下对比，等下次我就知道买哪家的了。我刚结束扫货，手机就响了，低头一看是陌生号码，我下意识就去接了。现在的电信诈骗那么多，陌生电话还是不要接的好。就在这时，系统提示我说消费任务完成了，任务奖励已触发3倍返利1200万，已发放至宿主名下，储蓄卡以及顶丝大厦所有权。相关证件已放入系统背包，请宿主注意查收。顶丝大厦是我想的那个大厦吗？我迫不及待的想要看证件了，快速拦了一辆出租车，让司机送我到星宇华府。我刚上车，又有人给我打电话过来了，看号码还是刚刚被我挂断的那一个。我犹豫了一会儿，还是接了。喂，你好，是我许心言。听到是许心言，我下意识皱眉。找我什么事？启安醒过来了，不知道从哪里知道了他不是许家少爷这件事，一直心神不宁的。你现在有空吗？来一趟康德医院吧。没空，我果断的拒绝了。我又不是许家养大的，哪有那么多时间？凭什么许清安心情不好要我负责？我直接挂了电话，顺便把许心言拉进了黑名单。在康德医院，就在许清安的病房门外。许心言听着电话中的低沉男声，很快反应过来，他只是被我拉进黑名单了。怎么样？他什么时候到？许父也在病房门外看着许心言打电话。许心言的嘴唇微微颤动着，最后还是说了实话。他说不过来，刚刚已经把我电话拉黑了。瞒是瞒不下去的，许心言干脆实话实说了。许父陷入了沉默，这个结局他根本没有料到。为什么不来？你这个姐姐都亲自打电话请他了，他还想要怎么样啊？许母对素未谋面的亲儿子实在是提不起多少感情，听到儿子被拒绝，对我的印象更是差到了极点。许心言没有说话，反正现在情况就是这样，他总不可能去把我绑过来吧。另一边，我坐出租车回到星宇华府 ，LV 专柜的工作人员也把我今天在 LV 专柜买的东西送到了星宇华府。当 LV 专柜的工作人员都离开后，我终于有时间打开了系统背包，看到了背包里的产权证书。看完了产权证书，我重新把它们都收回了系统背包。接着，我开始整理我这2天购买的物品，分门别类，该放厨房的放厨房，该拿到卧室衣帽间的拿到衣帽间。一大早的6点，突然间被系统发布任务的声音吵醒，我瞪大眼睛看着手机屏幕，看到今天的消费任务，我眼神一黑。任务要求，请宿主在今晚12点之前花完600万，要求在帝京任意汽博城完成消费任务，任务奖励3代解锁。帝京汽博城，那个不是在郊区的地方吗？我想要完成今天的消费任务，今天只能请假了。可前天已经请了1天假了，要是再请假，主管恐怕就没那么好说话了。先不管了，上午去上班，下午再看看情况。我从床上起来，快速刷牙洗脸换衣服，因为今天住的是星宇华府。我打车去顶丝大厦，刚一走进大厦前台大厅，就听到一道声音非常激动的叫，并且脚步声越来越近。苏少爷，这不是顶丝大厦的物业总经理王大富吗？王大富挺着他快要3个月的肚子，笨拙地奔跑着向我快速靠近。我眯了眯眼睛，蓦然间想起，看来我现在成了顶丝大厦唯一的业主，这就能解释王大富为什么会来找我。王总早上好啊，找我有什么要事吗？王大富能够达到物业经理的职位，观察言行是必不可少的。秒懂我的意图，这是不想暴露身份吗？有钱人的低调小游戏，他懂。就是我给小侄女辅导功课的事情，上次找苏少爷帮忙，问有没有同学想接家教的活，现在怎么样了？我给了王大富一个上道的眼神。有的，王总，加我一个微信，我把学弟学妹的微信推给你。我打开自己的好友，添加2维码，递给王大富。王大富一本正经地取出了自己的手机，然后打开了微信，用手机扫码添加好友。王总，有什么事情？我们微信上说。好的，好的。王大富当然知道要怎么做。那没什么事，我就先去上班了。聊了这么一会儿，转眼就过去了10分钟。如果再不走，我就要迟到了，还得打卡呢。您忙，您忙。不用管，我走进员工电梯，很快就来到了20层。走进公司的办公区域，一路上遇到人都礼貌问好，很快来到自己的工位。念白来了。前辈李颖熟稔的和我打招呼。莹姐，
早上好啊。我刚坐下，突然收到了王大富发来的消息，里面包括了顶斯大厦的季度财务报表，还有大厦的租户公司名字清单，上面还备注了某些搞特殊的租户，例如租金打折、延后交租日期等等。不过那都是他们和原业主之间的交情了，在我这里当然是行不通的。很快就针对这个问题给王大富发了信息，这个月交第3季度租金的时候，一定要依照合同规定的租金按期交租，拒不配合的，我有权单方面终止租房合约，寻找新的租户。王大富之前面对那些关系户的时候，收租都得舔着脸，但是现在不一样了，整栋顶斯大厦全部都在我一个人的名下，而他这个物业总经理就相当于我在顶斯大厦的代言人，租户们想要提出什么问题，都要通过他和我联系，这其中的区别可就很大了。从前他是孙子，现在算是翻身农奴把歌唱了。王大富很快把这个事情编辑好一段话，然后群发给顶斯大厦的租户们。另一边我已经进入了工作模式，直到上午快下班的时候，我拿着写好的请假条走进了主管的办公室。小白啊，你这几天请假有点频繁了，总是请假，上面领导问起来，我不好说的。主管看着我的请假条有些为难，前天就给我批了1天，过了1天又要请半天假，有什么事情要请假这么频繁的？主管，我真的是有事情，您不批的话，那我只能提出离职了。我满脸认真的说道。你认真的？主管发现我并没有在开玩笑，我是真的有想要辞职的准备的。我非常认真。行吧，那这次我就先给你批了。对于离职的决定，你还是再三考虑一下吧。咱们公司的薪资待遇在同行业算是比较不错的，如果你选择辞职，以后可能不容易找到比现在更好的工作。主管给我签了请假条，不过一边签字一边劝说我，毕竟像我这样有天赋产出高的实习生绝对是难得，可遇不可求的。不出意外，我绝对是公司同期实习生中最先转正的人。谢谢主管，我会认真考虑的。我接过请假条，没有再多说什么，就出了主管的办公室。怎么样，批了吗？李颖听说我又要请假的时候，大吃一惊了。现在的00后也太胆了吧！我向李颖晃了晃手上的请假条，当然就没有，我请不下来的假。李颖给了我一个大拇指，论请假能力他是佩服的。快到下班时间了，我把请假条给行政部门就撤了。明天见，莹姐。明天见我。从顶斯大厦离开，便打车到达了帝京南郊汽博城。汽博城的销售人员和奢侈品专柜的柜哥、柜姐相似，都是看人下菜碟的。我独自一人前来，初步判断应该是自己买车，全身上下除了手上的手表，没有任何大品牌手表，真假待定。看到出是第一次来，但是脸上没有切面，应该是有备而来。综上所述，是意向客户，但不是大单。不过蚊子再小也是肉，很快就有销售过来了。您好，我是大众品牌 4S 店的销售李琦，想看什么车？大众这个牌子好像没有什么特别贵的车。这样啊，那您方便说一下预算吗？我给您推荐一个品牌。李琦没想到他竟然出师未捷身先死，但是他很快就调整了状态。他开不了单，但是他可以给朋友品牌介绍客人。他们汽博城的潜规则，转介绍的客人开单，销售要给转介绍的销售提成的5/1000，虽然不多，但是蚊子再小也是肉。不是600万吧？好的，600万。您说您的预算是600万。李琦以为我的预算最多也就10万，结果只是不喜欢大众这个品牌，没想到他有600万，他也不买大众啊。我点头给了李琦肯定的回答。那么请您稍等一下，我马上叫人过来给您介绍。您有比较中意的品牌吗？因为销售们不能跨品牌销售这一单，李琦只能转介绍。李琦已经在销售群里艾特所有人了，600万的大单，谁抢到就是谁的。销售群里很快就有人回应了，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相信他。对这个情况，李琦也不觉得意外，毕竟汽博城的销售这么多，总有几个牛鬼蛇神存在的。没多久，刚刚离开劳斯莱斯 4S 店的那位销售小哥，看着年纪不大，李哥李琦看着来人就知道他是被其他销售推出来的，因为不相信他介绍的客人真的有实力买车，但是又不想错过，只能推了一个实习生出来。这种情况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实习生在店里基本没有开单权的。苏少爷，这是劳斯莱斯品牌的销售礼仪，您的预算买劳斯莱斯也有不少好的车型可以挑选的。我对车的牌子并不是很在意，反正只要能让我花完600万，比什么都强。走吧，去看看。您这边请，礼仪。对这一单并没有多少信心的他，也不算是被人推出来的。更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李琦平时对他还算照顾，他不想让李琦陷入尴尬的境地。不过当听到李琦说我的预算是600万的时候，他心里不禁一动，难不成这还是个隐形富豪？你对哪种车型比较感兴趣呢？我们的车型更偏向商务类型的，尽管在性能方面可以媲美跑车，但是车型几乎都是偏向商务型的。一般买劳斯莱斯的这些人都是中年成功人士，年纪都比较大了。你能帮我推荐一下吗？刚刚李琦已经和你说过了，我的预算是600万，你给我推荐几款看看。我对这些豪车是真的不了解。您是不是对 SUV 感兴趣呢？这款库里南价格还算合适，或许会略微超出预算吧，但是对您来说应该是小问题。你一边聊着，一边陪着我走到库里南的车展区。如果您有试驾需求，我这里也能帮您报名。
有没有小一点的车型？不可否认，库里南的确是很多男生都会喜欢的车型，但是我自己孤家寡人一个，没有必要买这么大的。小一点的，那您看看这款魅影，您喜不喜欢？不过这家车只有2座，价格也相对低一些。李丽又领着我来到魅影的展车旁边，车身漆黑如夜，线条优美流畅，瞬间就牢牢吸住了我的眼球。接待了那么多客人，李毅对客人的微表情分析还是有点经验的。他知道这款魅影算是介绍对了。这辆车落地价多少？我要是签购车合同的话，多久能拿到车？车牌、保险那些，你们包办吗？在地京买车，车牌摇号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要是 4S 店能够替我操办这些事情，我可以省下不少事情。落地价需要根据您选择的配置决定，所有手续都可以由我们来办理。车的话，我们是按照订单生产的，最短可能需要半个月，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听到李毅的话，我点头也行。给我订一辆全款。我的爽快。李毅愣了一下，不过很快就调整好了状态。好的，我去准备合同，您在这边稍作休息。李毅带着我来到店里，给客人休息的沙发上，还给我倒了一杯温水，然后匆匆忙忙的去准备合同。您好，我是咱们店里的王牌销售王健，刚刚接待您的小李，现在有事走不开，让我过来接待您。我拿起桌面上的温水抿了一口。哦，你帮他接待，那这一单开了，业绩算谁的呀？这样低劣的抢单方式，我一眼就看出来了。这样啊，小李因为个人原因暂时不能接待你，所造成的后果当然是由小李个人承担了。虽然没有直接说，不过大家都心知肚明。没关系，我不着急，等一会儿也可以的。这些销售不见兔子不撒鹰，见着肉了来的比谁都快。别人怎么处理我不管，但是我就不乐意给这样的人提供业绩。当然，您愿意等，这是小李的荣幸。但是作为本店的服务人员，我最不能看到的就是让客户等待。合同我已备妥。您瞧，王健从他提着的公文包中取出了一份合同，就要递给我，我没有接，就这么安安静静的看着王健。王健被我看得有些头皮发麻，但是为了业绩，他还是想拼一把。您看看我，作为老员工，能给您的折扣也比小李的多一些。直接递合同没用，那就改变策略。他就不信还有人放着折扣不要，好几百万的价格，就算只是0.1的折扣，也能便宜不少。换了个人可能就答应，但是谁让他遇到的是只想花钱不想要折扣的我呢？谢谢，但是我不需要笑话。好不容易看到一辆价格合适的车，再给一点折扣价，那不就相当于给我的消费任务增加了难度？我坚决拒绝。经过漫长等待，李毅终于拿着合同回来，跑了不知道多久，满头大汗的。苏少爷啊，实在抱歉，刚刚经理找我聊了一下工作的事情，让您久等了。李毅有些不好意思，主要是领导叫他也不能拒绝。不过看到我旁边站着的王健的时候，李毅脸色看起来有些不太好。啊，王哥，你怎么在这里？虽然这么问了，但是两人对王健会出现在这里的原因心知肚明。呵呵，这不是看苏少爷在这里等太久了，过来帮你招待一下。既然你回来了，我就不在这里碍眼了，你们聊。因为知道我不会成为自己的客户，王健，我不想在这里浪费时间了。合同都准备好了吗？现在就签字吧，签完合同我还有事。魅影是花不完600万，我又在签度查了一下，100万以下适合男生开的车，决定一会儿再去保时捷店里看看。这是合同，一式3份，我们这份您1份，还有第三方律所1份，您看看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提出来。我拿起其中一份合同开始看，随便花可以为宿主扫描合同是否需要。我刚拿起合同，突然脑海里响起了随便花的声音。扫描吧，我也是第一次接触购车合同，也怕被坑。没想法，随便花，还有帮忙扫描合同的隐藏功能，我非常满意。扫描结束后，确认合同合法合规，毫无陷阱，宿主可以放心签字了。听到随意挥霍的提醒，我微微一笑起来。他们的合同还算过得去，不用我再费劲和他们掰扯，合同没有问题，可以签收完。我从自己的包里拿出一支签字笔，在合同的最后一页签上自己的名字，盖上10指手印。李毅也在经办人上面签上自己的名字和10指手印。公司的章，刚才他拿合同的时候就已经找人帮忙盖好了。签完合同之后，李毅带着我到收银台结账，落地价550万，距离今天的600万目标还差50万。我还想订一辆50万左右的车，你有没有什么推荐的？就算自己补一点，今天的消费额度也是一定要达到600万的。您是说您还想订一辆车？李毅没想到刚花了550万的我，竟然还要再订一辆车。虽然这个价格一下往下跌了10倍，但是这对于他们来说也很多了。对适合男士开的代步车，那我推荐您去保时捷，他们家有那几款车型都挺适合男士的。其中有一款卡宴，价格不到100万，很多男孩子都很喜欢的。一听到这个，我立刻眼前一亮，我去看看。我随意的把刚才价值550万的合同折好，放进自己的包里，然后迈步离开劳斯莱斯 4S 店，朝着保时捷 4S 店走了过去。刚刚在劳斯莱斯店订下了一辆劳斯莱斯魅影里，已经在销售群里晒出去了，所以这次我进入保时捷店的时候，受到了前所未有的热情款待。先生你好，我是本店的金牌销售莉莉丝，有什么我可以帮您的吗？面对这样的大客户，他说话的声音都甜美了不少。我一进保时捷店，就看到了在众多展车中，颜色简约大气的经典白。
那辆车挺好看的，是什么车？您说的是卡宴经典白这款吧？这款车是我们卖的最好的一款车，它深受许多小哥哥们喜爱。您需要试车吗？可以现在为您申请。听到我询问经典白，他就知道今天这一单基本稳了。经典白之所以能被广大男孩子喜欢，是有一定道理的。不用了，这款车你们有现车吗？还是和那边一样要预定才行？我现在住在新宇华府，平时上班还是需要有一辆代步车比较方便。在新宇华府生活，不管是挤地铁还是打车都挺麻烦的，每次都要等很久。您真幸运，今天刚好来了一辆现车，我们还放出消息，您要是要的话，我可以立刻去找经理申请，把这辆车给您。毕竟马上开单和可能开单，相信经理不用说就知道怎么选。经典白固然是少爷们的心头好，但是他们也不能保证一定会有人买，车子长时间停放会有损坏的风险，所以还是要尽快把车子卖出去才是王道。挺好的，你去申请吧。我本来就是想来看看经典白的，现在看到真车了，确实挺喜欢的。既然有现车，我就不客气了。不管他们原来是准备把车给谁，现在都是我的了。好的，您在这边稍等，我马上回来。莉莉丝，给我倒一杯热水。然后快步去找经理。我坐下的这段时间，不少人都注意到了我的存在，有人对我的身份感到好奇，也有人好奇我是不是真的能买得起卡宴，还有的女生在想能不能把人勾搭到手。不过在我抬起手玩手机的时候，已经一间露出的蒂芙尼 T 系列 TI 镶钻男士手戒，不少人就泄了心思，能把30几万的手戒随意戴在手上的人，一看就不是缺钱的主。良久，莉莉丝小跑着回来，手上还拿着几份合同。苏少爷，经理已经同意把这辆经典白卡宴卖给您了，这是我刚刚准备的合同，你看看吧。莉莉丝迅速地将其中一份合同递给了我，我接过了合同文件，依旧让随便画给自己扫描合同。车牌和保险那些你们帮办理的？这个您放心，我们全权处理的。莉莉丝给了我肯定的回答，我这才放心的在合同上签下自己的名，并盖上手印。莉莉丝拿着3份合同，检查没有问题后，才带着我去收银台结账。我拿出系统给的黑金卡递给收银员，很快付款成功。不过因为消费额度超过600万，系统又从我的储蓄卡里划走了33万，补全经典白卡宴的88万消费任务。晚上12点之前花完600万已完成，触发4倍消费返利2400万元，已发放至宿主名下储蓄卡。地京南郊汽博城不动产所有权相关证书已发放至系统背包，请宿主注意查收。当听到任务完成的提示音时，我微微张开嘴巴。系统现在真的是越来越大方了，因为消费返利，我的银行卡现在存款都快有1个亿了，更别提这个月还有顶斯大厦的租金没收到呢。如果租金顺利到账，我大概就秒变亿万富豪了吧。还有这个汽博城，听系统的意思，拥有的是整个汽博城的不动产的所有权，也就是我又有租金可以收了。不想上班的想法在此刻达到了巅峰，办理相关的手续大概需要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您看，您是在这边等，还是等1个小时之后再过来？或者您留一个联系方式，等手续办理结束，我给您打个电话。莉莉丝笑容甜美，声音也非常甜美的对我说道：没事，我在这里坐着等就行，你去办手续吧，1个小时而已，刷一会儿短视频，没多久就过了。好的，我会尽快的。莉莉丝拿着合同离开，很快消失在门店里。我坐回刚刚坐的位置，拿出手机打发时间。不过没等我玩多久，就有人给我打来电话了，屏幕显示是一个陌生号码，我果断挂掉。没想到下一秒同一个号码又打了过来，我只能接听。喂，苏念白，你人呢？许心言。又是他，简直是阴魂不散。我在哪里跟你有关系啊？给我打电话有什么事？我是真搞不懂，既然许西安都因为真假少爷的事情心情不好了，为什么还要坚持让我回许家呢？我都明确说过好几遍，不回许家，不回许家，怎么就跟听不懂人话似的？齐安因为你的事情晕了过去，你难道就没有一点愧疚感吗？齐安还躺在医院，你怎么还好意思出去花天酒地？我满脸问号。你没病吧？许西安晕倒关我什么事？我从头到尾都没有出现在他面前，这也能怪在我的头上。你怎么不反思一下？为什么你们没有保守住这个秘密，让许谢安被刺激到晕倒？是不是你们没给人吃东西，营养不良？营养不良引发的贫血，晕倒那么多可以解释的原因，你就非得捆绑到我身上？许心言，你他妈是不是以为我傻？被我劈头盖脸惊一顿骂。许心言难得沉默了，他知道我说的是事实，我从头到尾都没在戚安面前出现过，为什么他会觉得戚安晕倒是我的错？许心言总觉得哪里好像不对。行了，要是你打电话过来只是为了讲这件事情，那就别说了。挂了，我毫不犹豫地挂掉了电话，顺便拉黑一条龙。不管许心言能找到多少新号码，反正打一个我拉黑一个，看看是我能拉的黑名单多，还是他能找到的新号码多。啪啪啪，刚挂完电话，就有人在旁边大力的拍手。我下意识朝着声音传来的方河看了过去，就看到一个穿着骚骚的女生，笑眯眯地看着我。这个方河，不过我能肯定这个人我绝对不认识，毕竟这么骚的女的，我如果见过的话，一定会印象深刻的。嘿，我叫柳青青，你叫什么？她见我看向自己，3步并作2步走过来，坐在我的对面。念拔，挺好听的。刚刚听到你的稳定输出，非常精彩，想和你认识一下。我无语。
小姐，你的注意力为何如此惊奇？多年战斗的经验不值一提，我一个孤儿，要是没点蛮横的本事，也长不了这么大。你来这里是买车的，还是你说呢？柳青青自嘲道。呵呵，我好像问了一句，废话。那个看好车了吗？要是没考虑好，我可以给你做个参谋。别的不说，车我还是很懂的。柳青青的性格非常自来熟。不用，我已经买好了，在等手续。买好了？你买的是哪款车呢？我也是想买新车，不过还没看好买什么，听听你的，让我参考一下。柳青青满脸期待。经典白，你要买吗？我说的一本正经，要是我嘴角的弧度没有那么明显的话，那个经典白还是算了，我一个女人不太适合，哈哈，这太商务了。柳青青也没想到，刚刚看着脾气火爆的念白，竟然买了那么商务的经典白，果然是人不可貌相啊。你的车什么时候办完手续？我们今天晚上在盘山路那边开了一盘赛车比赛，你有没有兴趣去看看？觉得买车这个话题终结了，柳青青又试图找了一个赛车话题。不用了。我对赛车没什么兴趣，我就算再没有安全意识，也不会和一个第一次见面，连名字都不知道是真是假的，一起去参加什么赛车比赛。别啊，你不会赛车没关系，你也可以坐在副驾驶上，给我加油打气就行了。放心，我绝对不是坏人，要是结束的晚，我直接开车送你回家。你觉得正常的男生会和一个才刚认识的陌生人一起去参加赛车比赛吗？我这话说的非常直白，柳青青一下子不知道要怎么接了，一时之间她竟然觉得我说的非常有道理，是怎么回事？长这么大柳青青还是第一次被一个男生这么直白的拒绝她。突然我更加感兴趣了。行，你的顾虑我也懂，不过相遇即是缘，不参加比赛的话，那能不能加个微信呢？柳青青掏出手机，打开了自己的个人二维码，递到了我的面前。我不想和他扯太多，拿出手机扫码加好友。可以了。看着微信明面白的好友添加请求，柳青青心情非常好的点了同意。我去看车了，下次再见，希望你可以答应陪我一起参加赛车比赛。赛车几乎是家常便饭，隔个几天就有人组织，玩的就是心跳。我皮小肉不小，他们完全是两个世界的人，以后再遇到的可能性基本为零。在休息区里等了将近40分钟，莉莉丝踩着她的细高跟小跑着回来了。苏先生，您的车牌还有各项购车手续都办理好了，您有驾驶证的话，马上可以开车上路了。这是车钥匙，还有相关的发票资料，您收好。莉莉丝把车钥匙和备用钥匙递给我，然后又递了一个文件袋过来。我拿了钥匙，拿了一把放进自己的包里，剩下一把拿在手上，然后才开始检查。莉莉丝拿给我的文件袋，检查确认里面的发票等等没有问题之后，才重新整理好，扣上文件袋的扣子。没问题了，麻烦你帮我跑这一趟，我先走了。有车了，我以后上下班就方便了许多。我刚想开车离开七博城，手机就响了，看到来电显示是陌生号码，我下意识的觉得是许心言，又找了人借手机给我打电话。看着手机响铃很久都没有接，直到最后自动挂断。倒是莉莉丝不经意间多过一眼来电号码，总觉得有些眼熟是怎么回事。不过她只是一名销售，这个时候也不敢随便说话。等电话第二次响起来的时候，我才终于接了电话。你好，请问是苏念白苏先生吗？确定对面的人不是许心言，我的心就放下了一半。是我，你是？苏先生您好，我是地京南郊汽博城的负责人武玉堂。刚刚收到消息，你买下了汽博城包括地皮在内的所有不动产，那个租赁合同现在是7月，刚好是交第3季度租金的时候。武玉堂怕我买下汽博城不动产，另有打算。刚刚收到消息，就急急忙忙的打电话过来。买卖不影响租赁关系，租金合同已经转到我名下了。原房东应该也和你说过，武先生只需要按照合同按时把租金交给我就行。不过听说武先生和原房东的合同快到期了，武先生若想要延长合约的话，记得提前1个月通知我一声。如果武玉堂不续约，我还得另外招租，提前1个月告知我是必须的。毕竟这么大一片，想要重新找到承租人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当然，假如没有意外的话，当然是要续约的。多谢苏先生给我行方便了。听说我的话，吴玉堂就知道我不是那种胡搅蛮缠的房东。不过想想也是，能够悄无声息的掌控整个汽博城不动产的人，大概也不太在乎他这1个月5个亿的租金。没错，整个汽博城1个月租金5个亿，1年就是60个亿。这个价格完全是因为汽博城地处偏僻，人流量不多，但是耐不住，它大呀，地方大。车的品牌也全，很多富豪买车都是认准南郊汽博城。不用谢，互惠互利。原房东应该和你说过了，租金合同转让协议也给你看过了，上面有我的银行卡信息。这个月5号之前把第3季度的租金打进我卡里就行。您放心，我一定准时交租。虽然能听出来我的年龄应该不大，但是武玉堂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对我生不起任何不好的心思。没什么事就挂了吧，我要开车了。因为接了这个电话，我又浪费了10分钟的时间。另一边柳青青也看好了车，只不过店里没有现车，需要预定，等待半个月才能提车。柳青青签完购车合同出来的时候，看到的就是我刚刚挂掉电话的场景。
念白乍，一听到柳青青叫念白，我有点懵。过了一会儿才意识到，这是我刚刚和柳青青说的名字。刘小姐叫什么？刘小姐太生疏了。念白可以叫我柳青青，或者青青姐也是可以的。柳青青非常魅惑地朝着我摆了一个自认为很性感的 pose， 几乎就要把隔夜饭给吐出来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我拿好自己的东西，快步走出了保时捷专卖店，很快就看到了门口刚被工作人员卸下来的经典白卡宴。不得不说，经典白卡宴能够成为男性最喜欢的豪车之一是有原因的。不管别人怎么想的，反正我第一眼看到就被惊艳到。坐上驾驶座的时候，更是觉得自己仿佛置身童话的王子。我拿到驾照之后就没有碰过车，好在没多久就找到了感觉，开的也挺稳的，一路安全的开车回到星宇华府，在门卫那里登记一下车牌，以后开车进出就不需要登记了。我把车停进了1号别墅的地下停车场，试了好几次，终于成功完成倒车入库。回到家，我一打开手机，就叮叮咚咚的收到不少消息提示音，不仅有微信的，竟然还有短信，还有好几个未接电话。我有些奇怪，点开其中一条短信查看内容，未接电话依旧是陌生电话，不过大概是因为我没有接听，又给我打了短信。按照短信的内容，我猜测号码主人应该是我。那个素未谋面的生命，从他发的短信的字里行间，我都能够想象到他给我发消息时候的怨妇脸。一天都没有抚养过我的生命，发的短信都是埋怨我的语气。我直接删除短信，拉黑一条龙，想让我参加许家老爷子的生日宴。为了让许其安安心，在宴会上告诉所有人，我是他们好心收养的孤儿，许其安才是许家的正牌少爷。就这还一副要我感恩戴德的语气，我都不知道他们究竟怎么想的。我真以为我是可以忍他们。揉扁搓圆的软柿子，我把许心妍的手机号码从黑名单里放出来，给他打了电话。电话很快被接通了，但接电话的人并非许心妍，而是许其安。苏念白，你就是被爸爸妈妈最近找到的亲生儿子吗？你就是那个动不动就晕倒的齐安，听你的声音中气挺足的，你不会是装的吧？我对这种白莲花绿茶男过敏，碰到就忍不住想怼人。许其安刚好撞到我的枪口上了。我出车祸了，会晕倒是正常的。我知道你不喜欢我，如果你介意的话，我会和妈妈说，等我出院后就从家里搬出来。爸爸妈妈是你的爸爸妈妈，我不该和你抢的。苏念白，你跟齐安说了些什么呢？他为什么会想从家里搬出去？你作为哥哥应该包容弟弟，而不是嫉妒心这么强，想把他赶出许家。我可不知道。许其安听到许心妍在外面和人说话的声音，就把话题引到了他要搬出许家的话题上。等许心妍从外面进来，看到的就是许其安声泪俱下，伤心地说着要搬出许家的话，而他手上正在通话的手机电话。另一边的我自然就成为了这件事情的罪魁祸首。我无语，这真是逆天！闭嘴给你打电话是想让你告诉你妈，别给我打电话，别发短信，很烦。我不打算参加许家的生日宴，也请你们别再来找我了。至于许其安，他是你弟弟，不是我弟弟。说完，我干脆利落地挂断电话，重新拉进黑名单。许心妍在想说什么的时候，就发现电话挂了，再打过去的时候就打不通了。有了之前的经验，许心妍知道我多半是又把他拉进黑名单了。姐姐哥哥他。等许心妍挂断电话，许其安才怯生生地看向许心妍，眼角的泪水充满了眼眶，就是没有掉，更显得他楚楚可怜起来。你好好养伤，别的都不用管。许心妍皱起了眉头，脸上明显出现了疲态。这段时间他又是忙许氏的事情，又是要找苏念白，最终还得抽出时间来关心许其安，整个人类的红眼丝都出来了。现在许其安和苏念白之间的关系明显出现了裂痕，许心妍只觉得心累，深也累。姐姐，是不是因为我哥哥才不愿意回家？我知道我不是爸爸妈妈亲生的，是我霸占了哥哥的位置，我应该主动把这个位置还给哥哥的。许西安说着说着，眼泪又开始掉。胡说，你在我们家已经生活了20多年，就算没有血脉相连，咱们之间的羁绊可是铁打的呀。你也是我们许家的大少爷，我许心妍的弟弟，这是任何人都改变不了的事情。许心妍对许西安是真的好，就算知道了许西安不是他的亲弟弟，一直没有改变过他的态度。让他最为困扰的是不愿意回许家的我。可是哥哥，他苏念白的事情，姐姐自有分寸，你只需要安心养伤。就是这是给你买的青金阁的晚饭，趁热吃。姐姐还有一个会议要开，就先走了。许心妍把病床上的桌子摇起来，手里的保温盒放到桌子上，叮嘱了许其安2句就要走。许其安听到了青金阁的晚饭，眼睛顿时亮了起来，但是又听到许心妍说要开会，眼里闪过一抹埋怨，不过被掩饰得很好。好，谢谢姐姐，姐姐最好了。许其安自己打开食盒，拿出里面的几层饭菜，看着许心妍离开的背影，下一秒就放下筷子，一口我都没有吃。任务发布，请宿主在今晚的陆氏慈善拍卖会最低消费一上不封顶，任务奖励待解锁，拍卖会邀请函已发放至系统背包，请宿主注意查收。又是一天早上6点，我被系统的任务发布提示音吵醒，看到消费金额的时候，已经是大结局时候，我眼睛都瞪得变大一圈。最低消费1个亿，上不封顶，随便花，这是想要玩一把大的呀。不过这个陆氏慈善拍卖会地址在哪里？我从系统背包里拿出邀请函，仔细的在邀请函左下角瞧见了用烫金小字写着的地点和时间，地址锦盛酒店9楼，时间7月4日晚8点负10点。这种拍卖会是不是还要穿西装呢？我有点纠结，我这几天买好像都没有买过西装哎，况且西装大概得定制，需要时间去量身试穿。
我今天大概是上不了班了。在这一刻，我终于下定了要辞职的决心。既然要辞职了，我在穿着上就不再刻意选择一些经济实惠的衣服。首饰这2天买的成果，在这个时候发挥了作用。等我倒视好自己，已经是7点半。我拿上卡宴的钥匙，就快马加鞭的来到地下车库。开车紧赶慢赶，我终于赶在8:30的时候到达了顶4大厦。这次进来，不仅是保安们面对我的时候热情洋溢，连1楼前台都笑容满面。我微微点头，算是打过招呼了。再次来到20层，我的心态已经完全不一样。李颖看着今天完全容光焕发的我，满脸惊讶啊！你今天吃什么药了？精神这么饱满？虽然他们公司的福利很不错，工作氛围也非常愉快，但只要一到上班时间，精神都多少会有点萎靡的。没吃药，是我要辞职了。已经实现财富自由的我，一想到辞职后即将拥有的字，整个人的心情就好得起飞。辞职？你认真的？李颖，没想到我突然就提出辞职了。明明大家相处的挺好的，也没听说这小子和谁闹不愉快啊。当然是认真的了，我现在就写辞职信。说着，我一屁股坐到了自己的工位上，打开电脑，点开沃尔文档，开始动笔写辞职信。我手头的工作都交接给你吧，反正也没多少。他们公司是个设计公司，主要业务就是接单出设计图。我的设计方向主要是园林设计。这不好吧？交接工作还是等你的辞职信批下来，和谁交接还是要看主管的意思。多接单就能多领一些提成，但李颖怕我直接把单给他，到时候被人说闲话。都可以，你觉得不妥的话，我到时候问一下主管吧。边和大家聊天，边悄悄地写起了离职信。10分钟后，我通过殴打离职信发给了主管，然后开始整理手头的工作任务。还没开始动工的，动工了一半的被甲方打回，重新修改，全部都分门别类放好。没多久，我就被主管叫到了办公室谈话。昨天让你认真考虑一下，这就是你考虑之后的结果。领导打开了我发给他的离职信。是的，经过慎重考虑之后，我还是决定离职了。能说说原因吗？据我所知，你和同事们的相处还挺好的。我的能力是毋庸置疑的，主管是真的不舍得就这么把人才放走。我之前好心救了个老爷爷，他无父无母无子女，去世后把所有的财产都留给了我。收到财产的时候，我就发现我靠着收租就能一辈子衣食无忧。乍然收到巨款，我需要时间缓缓。为了不耽误公司业务进度，我决定辞职。主管，你看我信你吗？不管主管信不信，反正我已经铁了心要辞职了。而且我是实习生，辞职不需要等，1个月工作交接完就能走。主管本来还试图让挽留一下，但是看到我之后就知道我心意已决，没办法，最后只能批了。我穿好了，你快把工作移交完成，赶紧离开吧，免得让我心情变得糟糕。好不容易遇到一个好苗子，结果没干多久就提出辞职了。主管现在职场的心在滴血，实在是不想再见到我这个罪魁祸首。感谢主管成全，您真是个大大的好人。交接完工作，我请大家喝下午茶。任选我，给了主管一个好人卡，顺便提出了请大家喝下午茶的想法。赶紧去交接你的工作吧。主管没好气地说道。我颠颠地从主管办公室跑了出来，而且还很贴心地帮他关上了办公室门。怎么样，看到我出来？李颖马上凑近询问情况。安娜，我交接好工作，找财务领取一下工资就可以了。说完，我又拿起自己整理出来的各种待完成的单。这都是我还没完成的单，注意事项都用便利贴贴好了。莹姐，你可以选，剩下的就帮我分给其他人吧。对了，今天下午我请大家喝下午茶，也麻烦莹姐帮我组织一下。虽然我在公司人缘还算好，但我毕竟是实习生，论组织能力还是要看李颖这个老员工的。李英给了我一个 OK 的手势，放心，一定给你办得妥妥的。李英很快就在我整理的一堆单里面选了自己想做的，然后给和我关系比较好的几个小兄弟私发了消息，让他们过来选单。飞机在没有领导的员工群里面发了上海贵府的菜单，截图说明我请客，然后发起2点单接龙搞定。感谢莹姐。我给了李颖一个大大的熊抱。话说我真挺想问的，你是怎么突然想要离职的呢？这话李颖憋了好久，最终还是没有忍住问了出来。嘿嘿，我说我一夜暴富，不想上班了，你信吗？我说的都是事实了，可惜啊，没有人相信呢。李颖用你看我像傻子吗的眼神看着我。看吧，我说的是实话，你不信啊？我摊手，我看看他们都点了什么，我一个一个跟着点上。我拿出手机，打开某团软件，开始跟着接龙，上面的名字点赞。你怎么想起来要请下午茶？就这些点下来，你上个月的工资不剩多了吧？李颖实在想不明白，以前我非常节俭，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挥霍了？简直就是把钱当废纸一样。都说我一夜暴富了。我向李颖炫耀了一番，我手腕上的劳力士绿水鬼手表。你这块表挺好看啊，什么牌子？我下次也去看看。显然，李颖并没有 get 到我想要表达的意思。我在咱们公司对面的锦盛商场买的是劳力士手表啊，
就是对面的锦盛商场啊。那我们今天下班一起去看看。李颖后半句话再反应过来，我口中的锦盛商场是什么地方后，硬是咽了一口唾沫。锦盛商场，确认过眼神，他不配进入那个地方。李颖现在才开始仔细打量我今天的穿搭 ，LV 小套装，脚踩耐克小倒钩，手上戴的是劳力士，还有手上戴的是蒂芙尼手链。他没看错的话，这个包应该是爱马仕的吧？所以，我今天背的单肩斜挎包也是真的没错。作为女人，李颖今天一眼就看到了我背的单肩斜挎包，本来以为只是爱马仕的高仿，想不到这居然是真的。你深不露啊！李颖简直要被我今天这一身弄得尖叫，这一身可以在2、3线城市买套房的衣着打扮，简直惊呆了小伙伴。都说了是一夜暴富，你不信呢？信你，以后说什么我都信。李颖的生活条件比之前的我好很多，但是让她把钱拿出来买奢侈品，她也是舍不得的。花上几千上万的钱买一双鞋，她还不如拿着钱去吃一顿好的。那你辞职之后有什么打算？虽然我说我现在有钱了，但是李颖还是觉得男人任何时候都应该有一份自己的事业，不管做得怎么样，起码没有在家浑浑噩噩虚度光阴。先休息一段时间再说吧。我不确定系统是不是每天都有消费任务，要我完成还得再观察一段时间。我把自己手上的单子全部都分出去，等外卖员把他们的下午茶送到后，就和大家道别离开了公司。离开顶斯大厦后，我又去了锦盛商场。我记得前2天过来的时候看到过造型工作室，果然如我所料，在锦盛商场的第7层找到了一家造型工作室，看装修还挺温馨漂亮的。我一进去就被装修风格惊艳到了。你好，欢迎莅临完美造型工作室，请问想做什么造型改造？我今天穿的显然非常符合有钱大少爷的法，进门就有人迎了上来。我今天晚上要参加一个慈善拍卖会，你们有擅长这种风格的造型师吗？完美造型工作室能开在锦盛商场，就证明实力还是可以的。有的，我们的 Tony 吴造型师做过不少类似的，不过 Tony 吴的价格比起普通造型师稍微贵一点点。我看了对方一眼，没关系，贵有贵的道理，钱不是问题。不过我把丑话说在前面，我希望最后的成果能让我觉得值这个价，不然我可是要拒绝付钱的。当然，咱们做的是口碑，可不是一次性快钱。请您稍等片刻，我去帮您把 Tony 吴造型师叫过来。我在镜子前的椅子上坐下，别说这椅子还挺舒服的呢。刚去找造型师的那个人很快就又回来了，不过他的脸色看起来并不太好，我多少能猜出来发生了什么事。不过对方没有把事情闹到我的面前，我就全当没有看到。好，先生 ，Tony 吴这边还有人正在做造型，目前空不出手给您做，您可能需要等等，或者我帮您看看哪位造型师空着，我帮您叫一下也行。要技术好点的，不好看我可不给钱的。您说秀了，我们的造型师可是行业中的佼佼者，他们不会做砸自己招牌的事情。说完就去给我联系造型师了，没多久就领着一个人过来了。先生，这是我们店里的埃里克造型师，他对于晚宴的造型设计相当在行。这是埃里克的作品集，您可以看看。我拿过埃里克的作品集，翻了翻，的确有不少让人眼前一亮的造型。可以尽量做简单点，不要太复杂了。我不喜欢太复杂的造型，看起来杂乱无章，而且一不小心就可能会出现精致土的感觉。好的，咱们先去洗头吧。埃里克带着我来到店里专门洗头的区，为了保证客户的隐私，埃里克还特意拉上了窗帘。我这一整套造型做下来，就用了整整4个小时。据说这一套造型是吴彦祖红毯造型，1比1还原。身上穿的西装与配饰都是由造型工作室提供的，算进了我的总消费里。因为这次的消费不在拍卖会上使用，所以我只能刷自己的卡。不过我的卡里存款怎么也有几千万，总不至于连一个造型的钱都付不起。不过等我从完美造型工作室出来后，我刚意识到今天我开着车出门了，现在穿的西装革履的，怎么说也是要进入上流圈了。所以我拿出手机，在网上预约了一个豪车代驾司机。我一身黑色吴彦祖同款西装，靠在保时捷卡宴旁边，赫然成了锦盛商场外面一道的风景线。很多女孩纷纷掏出手机冲我拍起了视频。我对这种连问都不问一句就开始拍视频的人实在是没有什么好印象。但是现在对方人多势众，我只能默默地低下头，不让他们拍到自己的正脸。好在代驾来得很快，让我惊喜的是，代驾竟然还是个女孩子。你好，代驾，尾号546。我核对了一下自己下的订单信息，在确保一切都没问题后，便将钥匙交给了他，然后我自己坐上了后座去锦盛酒店。好的，麻烦系好安全带，现在的交通规则还挺严格的，后座也需要系安全带。我一言系好安全带。锦盛酒店与锦盛商场其实挺近的，这大概是因为他们都是陆氏集团旗下的吧，所以连名字都是一样的。车子很快来到锦盛酒店，不过现在时间还早，我也不太想出门，索性就开了一间房进去休息，等到时间了再去。晚上7点50分来到锦盛酒店9楼。这个时候，整个拍卖会场已经能看到不少人了。我利用西装内的秘密口袋作为掩护，从系统背包里拿请出函，递给门口检查邀请函的工作人员。看到我手中递出的邀请函，工作人员的脸色瞬间停住，随即露出满脸笑容，恭敬地低头弯腰。
苏少爷，晚上好，我来带您到您的座位。陆氏慈善拍卖会并没有专门设立包厢，每位嘉宾的座位都安排在1楼的观众席。当然，最前面的座位明显比后面的宽很多，各种配置完全不是一个档次的。工作人员引导我一路走到最前排的位置，虽然不是中间，但也绝对不算偏傲。此刻我心里不禁感叹，果然系统一出手，就知有没有变白。我震惊，没想到还有再次遇到柳青青的时候。我回过身看向柳青青，柳小姐晚上好啊。柳青青的身边还跟着，应该是说柳青青是跟着好几个人过来的。当我听见柳青青喊我时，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到我这儿，都往我这边看了过来。小七，你认识？说话的是站在柳青青旁边的一个看起来就不是正经人的女人，风格跟柳青青挺相似的。不过要说柳青青与她相比，又缺了一份城府。对啊，我上次跟你们提过的，骂人骂得很过瘾的男生，可惜当时没能答应跟我去飙车。柳青青的脸上显现出一丝惋惜。我皮笑肉不笑，朝着几人微微点头，在自己的位置上坐了下来。而其他几个人看到我坐的位置，都隐晦地朝着我看了过来。这个位置坐吧，拍卖会即将开启。感觉到自己旁边的位置有人坐下，我下意识抬头，刚才和柳青青一起走的那几个人中，明显是核心人物的那位。我朝着陆婉云微微一笑，算是打招呼，随即回过头，尽量忽略旁边的人。为了转移注意力，我拿起前面桌子上的拍卖品清单，开始翻看。起初我只是随意翻了翻而已，没想到还真让我看中了好几个拍卖品。我心里默默记下了这些心仪的拍卖品，然后把清单放回桌子上。8点一到，主持人就宣布拍卖会正式开始，然后走下舞台，换了拍卖师上去。今天的第一件拍品是一套白玉首饰套装，有一对耳环、一对手镯、一枚平安扣，还有一只竹子模样的玉钗。不过一段首饰套装是一位夫人提供的拍品，已经带过的我没打算拍。念白，你对这套饰品感兴趣吗？要不要我帮你拍下来？柳青青不知道什么时候和我另一边位置上的人换了座位，看到我一直没反应，竟然想要把首饰拍下送给我，好意心领了。不过我想要的我会自己拍。他们充其量也就见过2面，我不认为他们是可以互相送礼物的。关系被拒绝后，柳青青暗叹可惜，只能重新找表现的机会。首饰套装最后被提供首饰套装的那位夫人以高达120万元的价格将其重新购回。我不理解，但是大为震撼。不过这次的拍卖会是以慈善为目的，对方如此做法似乎也说得过去，毕竟人家自己的东西，拍卖会也没有规定人家不能重新拍回去，反正该给的钱1分都不会少。很快工作人员就把第2件拍品带了上来，是一块已经完全解开未经过打磨的翡翠。这一块翡翠有成年男人的2只手大，通体呈现出不同程度的红色，远看竟然像是一只浴火重生的凤凰。我一眼就被这块翡翠吸引住了目光，起初在拍品清单上看到它时，我就把它当做目标之一记下，但是图片和实物还是有区别的，实物更让人震撼。浴火重生的红玉原石起拍价50万，每次加价不得少于5万。竞拍开始，20万。拍卖师的话音刚落，立刻就有人迫不及待地喊出了自己的。初我看着一路升的价格，心中感叹，这些人真的是完全不把钱当钱啊。随着叫价的人越来越少，我这才开始出价。300万，刚才还是280万。我一下子就给提了20万，又有一个人打了退堂鼓。念白，你这叫法，我却没有时间理会。柳青青对面已经叫到了301万，我抿了抿唇，400万，这回就连一直静默不语的陆婉瑜也挑了挑眉，这叫法完全不按常理出牌啊。450万，800万，800万直接打退了。2个人和我竞价的，加上我也才只剩下3个人。1000万，1200万，我几乎毫不迟疑，给人一种只要对方敢喊价，我就敢跟的感觉。念白，你可真是下场拍卖会的最佳竞拍者，这价叫的半点犹豫都不带啊！1200万，对面犹豫了许久，最终还是没有再提价。浴火凤凰虽然难得，最好的做法就是让师傅依照浴火凤凰的设计精心雕琢成摆件，但是这样不好出手，价格也上不去。1200万完全没有赚头，但是直接切割做首饰的话又太可惜。衡量利弊，最后还是选择了放弃。成功拍下这块浴火凤凰红翡，我的心情肉眼可见的变好了许多。接下来的时间，我又拍下了一只紫罗兰玉镯，元青花花瓶，而柳青青坐在我的旁边，她已经被我那豪放的拍卖风格震惊得目瞪口呆。念白，等一下，我叫苏念白。你还是别叫我念白了吧，叫我小苏吧。我也没想到自己只是不想和陌生人透露自己的个人信息，最后竟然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每次当柳青青叫我念白的时候，我心里总会涌起一种奇怪的不适感。柳青青沉默了，合着就只有她一个人，全程真诚且认真的想交朋友。念白，这拍卖会还没过半，你就花了差不多1个亿了，确定你家里人没意见？反正柳青青自己是没那么多资金支配的，这都是我自己的钱，花完也没人能说什么。我从来没有提过自己是孤儿这件事。那念白，你的目标也是西郊的那块地皮吗？很多人可都是目标直指那片土地的，这个我还真的没有注意过。我刚才翻拍品清单的时候，似乎并没有发现有土地拍卖的信息啊。
什么地皮？刚才我在拍品清单上面没看到有地皮拍卖啊。我说的认真，却不知道其他人听到我这话的时候，眼神变幻莫测。就是西郊的一块地皮，刚好紧挨在陆氏准备开发的度假村旁边。婉云姐他们今天的目标就是这块地皮。这么一说，这块地皮拍下来就稳赚不赔的样子。我本来不感兴趣的，可是柳青青这一提醒，我又燃起了兴趣。陆婉云在旁边静静地听完了两人的对话。你们想要和我抢地皮的时候，能不能别当着本人的面？何止是稳赚不赔，简直是要赚翻了。要不是我没钱，我高低得竞争一下。柳青青目前还是大学在校生，每个月能拿到手的也就是1点零花钱，最高不会超过2000万。2000万想拍地皮，简直是痴人说梦。你没钱，我有钱啊！我对那片土地非常感兴趣。苏少要和我们竞争那块地皮，陆婉云冷不防的出声，吓得我下意识的往后退，不过很快就反应过来了。拍卖会价高者得。我的这番话让陆婉云当场愣住，但很快她便轻声笑了起来。苏少说的对，价高者得。之后两人就没有再说过话了。我又斥巨资38亿拍下了一颗2143.56克拉的粉钻，完全是因为这颗粉钻价格贵，这样我的返利就越高。这让陆婉云以及柳青青几人对我的财力刷新了认知。原本以为我说要拍地皮只是说说而已，现在几人却不得不对我重视起来。如果我还能拿出38亿甚至更多的现金流，那这块地皮确实有可能被我竞拍到手。随着时间的流逝，拍卖会终于迎来了尾声，众多人期待的西郊地皮也终于作为最后的压轴拍品被人送了上来。接下来就是万众期待的今晚的压轴拍品——西郊土地。这块地皮总面积达到4000平，最后一件拍品西郊地皮起拍价5000万，每次竞价不得低于10万元。竞拍开始，8000万、9000万，1个亿。就在拍卖师的声音刚刚落下，底下的叫价声此起彼伏，热闹非凡。我和陆婉云等人也在一旁，到现在还没有人开口。在前面叫价的基本都是炮灰，等价格差不多达到预期的价格时，才是真正的较量。我说：“念白，你准备的多少钱？”柳青青听着此起彼伏的喊价的声音，又开始忍不住找我说话。我瞥了柳青青一眼，脑子是个好东西，可惜他没有。哈哈，小青啊，你这么问，不就是把苏少的底牌都透露了吗？以后说话的时候过过脑子。李新明轻轻咳了一下，善意的提醒了柳青青。柳青青这才想起来，他刚刚问了我什么问题，他一下子羞得面红耳赤。我挥了挥手，也没太放在心上，反正随便花。说了我今天的花钱额度没有上限，只要我想，整场拍卖会我都可以包圆。不过我也不是那么贪得无厌的人，只有在遇到自己喜欢的东西时，才会参与竞拍。地皮的价格迅速飙升至10亿，李新明和负责还有陆婉云3人已经开始摩拳擦掌了。我也稍微坐正了身体。20亿，李新明一张口就往上加了10个亿，又筛下去不少人。25亿，负责也不甘落后，往上加了5个亿。我看向了陆婉云，这位还没开口。30亿，陆婉云一开口又是5个亿。35亿念白，你还有钱？刚刚你那颗粉钻可是花了38亿啊！柳青青听到我又提到35个亿，心情那叫一个忐忑。陆氏举办的拍卖会，要是拍了东西付不出钱的话，可不是那么好糊弄过去的。而且在柳青青的眼中，帝京最富有的无非是陆家、李家、傅家和柳家，但是我今天表现出来的财力，完全可以和他们4大家族媲美，仿佛凭空冒出来的隐藏世家一样。当然我又不傻，没钱还参加竞价，我当然知道付不出钱的后果，只要敢开价，就表明我有能力付款。40亿，陆婉云在我身后紧随其后，继续加价，价格达到40亿元。李新民这次似乎谨慎，只增加了1亿元的出价，不过这也侧边表明，这个价格大概已经是他的底线了。42亿竞价的是后面的人，大概是觉得李新民没钱了，说不定能捡个便宜。45亿负责，没有给其他人机会。50亿，我加的非常轻松。听到我喊的价格，陆婉莹皱了皱眉头，这已经远超他们的预期价格。早知道50亿只是买地皮的钱，后续的开发才是大头。而陆婉云不确定我拍了地皮之后，到底有没有足够的资金来进行后面的开发。如果我做不到的话，购入这片土地简直是白花钱。苏少有没有考虑过买下地皮后准备开发什么项目？后续开发项目也是一笔不小的开销。苏少也能考虑清楚。陆婉云没有继续竞标，50亿是他们最后的底价，再多就不值得了。西郊地皮最终被我用50亿成功拿下。对啊，我要这块地皮干嘛？我刚才竞价竞得开心，完全没有想过我买来要干什么。但是在陆婉云的提醒下，我瞬间清醒了过来。然而拍卖师的锤子已经落下了，我就算想反悔也没有办法。这时陆婉云正好从我身旁经过，她无意中听到我轻声自言自语，一时间差点没能站稳。所以说他们确实是被柳青青给害了，对吧？如果不是柳青青提到西郊的地皮，我或许根本就不会去参与竞拍，那么这块地皮就不会稀糊涂的被我这样的小白拍到手。我想了一会儿，就没有再纠结了。船到桥头自然直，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现在最重
重要的是，我要去付款了。我来到付款的地方，拿出随便花给的黑金卡，很顺利的完成付款消费任务。宿主在今晚的陆氏慈善拍卖会完成消费89元，已完成任务奖励触发3倍奖励267，已发放至宿主名下储蓄卡。随便花特聘宿主专属保镖团，配备随便花牌17座，保姆车1辆。听到今天的任务奖励，我眼睛一亮，果然是打瞌睡了。有人送枕头，我刚刚还在想，要怎么才能安全的把这些东西带回心里。华府现在有了随便花牌来的保镖，我心里踏实多了。不过系统给的保镖在哪里呢？我刚想问系统，突然眼前出现了一支队伍，整整16个人，个个身高1.8米，他们正朝着我这边走来。这下不用随便花说了，我一眼就认出了，这就是随便花给我特聘的保镖大少爷。16个人齐刷刷的向我行礼，动作整齐划一，我却只觉得自己抠出了3室一厅。呵呵，不用搞那些虚的，这都是我刚刚买的，你们帮我搬上车，护送我安全到家就行。我秉承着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只能是别人，让16个保镖帮我搬东西。地皮产权文件我自己拿着，其他的花瓶啊还有钻石都让他们帮我拿。我带着了16个保镖离开后，陆婉云他们几个人出现在我刚才站的位置。婉云，你怎么看？我今天晚上的横空出世，完全打了他们所有人一个措手不及。西郊那块地皮就这么被拍走了，怎么看？我能拍下西郊地皮，是我的能力。难不成你们还想从我手上把地皮要过来？从我今天晚上买拍卖会上的表现，怎么看都不是会缺那50亿的人。而且那10几个保镖，总让陆婉莹觉得不是普通的保镖那么简单，那哪能啊？我就是想着能不能找他合作。他拍西郊地皮，完全是因为小青提了一嘴，肯定还没有计划。只要我们的项目计划书足够出色，我就没有理由拒绝。从我拍下西郊那块地开始，就在想这件事情的可行性。还是你这丫头有想法呀？要是能把她拉进来，我有预感项目以后的资金不用愁了。负责也觉得拉拢我合作是一个非常正确的决定，眼睛都不眨的就花了80多个亿，我的财力完全能够媲美他们这些地精，传承了几百年的老牌家族，恐怖如斯啊！我还不知道自己只是参加了一个拍卖会，手上的钱里就被人盯上了。我现在正在16个保镖的护送下，小心谨慎的回到星宇华府。好在1号别墅地方够大，就算保镖团有16个人，也完全住得下。东西都放我房间里就行，然后你们自己选住的房间，除了主卧，其他的随便选。好的，大少爷。为首的保镖带着16个人，捧着我今天拍下的东西，目不斜视地走进我的卧室。放好东西后，快速退了出来，看着书桌上的东西，把饰品都放进衣帽间里，红翡凤凰摆件就这么被我摆在了房间里的说书桌上。其他物品，诸如桌子和首饰等，则是放进了衣帽间。任务发布，请宿主在今晚0点之前花完500万，要求刷卡的时候用左手奖励带解锁。早上醒来看到消费任务后面的要求时，我是沉默的，这不就跟今天先迈了左脚，然后被分手的梗差不多。不过我也只是在心里吐槽一下，不管系统任务有什么要求，我有意见也只能乖乖的按照要求完成。好在只是要在刷卡的时候注意一下，用左手并不是什么很难完成的要求就行。我慢条斯理的在家里吃完早饭，开车到了我之前租房的地方。这几天我人虽然住到了新宇华府，但是在出租屋这边的东西还有许多没有整理的。现在我辞职了，又带着16个保镖，我就想着尽快把东西都搬走，给房东奶奶把房子清出来，方便再找租客。你们在这里等吧，我收拾好东西再叫你们。16个保镖本来是想跟我一起上去的，但是被我阻止了。1室1厅的小出租房，一下子进16个人高马大的保镖，实在是挤得慌。而且房子里还有很多我的个人物品，还是自己收拾更放心一些。好的，大少爷。他们的工作就是守护我的安全，在确保我安全的基础上，他们需要全权听从我的任何命令。我来到2楼出租屋，我简简单单整理了一下，把自己的衣物和鞋子这些私人物品收拾好，然后在房东奶奶见了他们这一栋租客群里拍了一些照片面。白宝子们本人即将搬走，今天过来搬家，照片里的东西带不走了。如果大家有需要的，可以过来拿哦。其实东西也不多，无非就是入住期间买的小桌子凳子，还有吹风筒、衣架这些。衣服鞋子那些，我料想也没人会要。我的2手货就收进行李箱，准备一会儿找地方捐了。我一冒泡，群里就有不少人说话，有人好奇问我为什么要搬家，也有人想知道我搬去哪里了。当然也有阴阳怪气问我是不是发达了，就不想和他们这些穷人有交集的。我直接忽略这些消息，直接在群里发言。我在出租屋里等1个小时，想要拿东西的，在1个小时之内过来，可以直接拿。我之前虽然没什么钱，但是买的东西都是经过认真对比和精心挑选的，质量什么的完全对得起它的价格。所以我发照片的时候，不少人都动心了，表示现在马上从公司回来。趁着这个时间，我又给房东奶奶打了个电话，电话很快被接通了。喂，小伙子，找我有什么事吗？房东奶奶慈祥又非常有活力的声音从听筒里传了过来，我的心情顿时好了不少。房东奶奶是这样的，我之前不是给您打电话说了退房的事情，我今天过来搬家，您看什么时候有空，我把钥匙还给您。哎呀，我现在不在地京啊。小伙子，要不这样，我孙女人在地京，我和她说一下，一会儿我把她的联系方式发给你，你只需把钥匙交给她就好了。当房东奶奶听到我要归还钥匙时，她才想起自己出远门旅行，之前总觉得有什么事情没完成，原来是房子钥匙的事情。好的，
那您把电话发一下给我，我联系他。好的，我就先挂了。你等等，我马上给你发。我没等多久，房东奶奶那边发了一个电话号码给我，还有房东奶奶的语音。小伙子，这个就是我孙女的电话，你直接给她打就可以了。我给房东奶奶回了一个 OK 的表情包，我直接点了房东奶奶发过来的电话号码，拨号第一个电话被挂了。我疑惑，但又感觉陌生电话被挂很正常，再打一个就是了。我努力平复自己的心情，重新拨号，还好第二个电话打通了。你好，我是房淑英女士的租客，这个号码是您奶奶给我的，我准备退租了，需要归还钥匙，但是房东奶奶不在帝京，让我联系你。你说一下怎么把钥匙还给你吧，邮寄还是当面给，都可以防止再次被挂电话。我第一时间就说明了身份，然后快速把事情说了一遍。电话那头的人明显愣了一下，许久才开口：苏少，我是陆婉云。什么玩意儿？陆婉云，陆氏拍卖会。陆婉云，我这才想起来，怪不得刚刚听声音觉得有点耳熟呢。是陆小姐啊，真巧啊。那陆小姐是选择邮寄还是当面给呢？我有点事情想找苏少聊聊，所以见个面吧。陆婉云可没有忘记我的，手里还握着一块西郊地皮。行，什么时候在哪里见面？今天下午吧，3点钟，西域咖啡厅。我现在什么都没有，就是时间短，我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下来。挂掉和陆婉云的电话后，我突然听到楼梯间传来了动静，我探出头去一瞧，就看到了我对面的邻居小哥，对面也是房东奶奶的房子。我们两人偶尔会一起打游戏、开黑什么的，一来二去就熟了。念白，你不知道，我刚刚竟然在下面看到了一辆保时捷，那经典白款简直直击心脏。羡慕啊！纪晓波说着，已经动作自然地拉着我朝着窗户那边往下看。有没有一种可能，那辆车是我的呢？可我并没有把这个想法说出口，毕竟我提到的，纪晓波大概率也不会相信。羡慕的话就努力赚钱，争取你也有买得起的一天。羡慕别人哪有，自己拥有更爽。说的容易，攒钱肯定是要把买房放在第一位了。想在帝京买房，这可不是什么容易的事情。别想那么多了，你是第一个到的。这房间里除了房东奶奶原本配的家电家具，其余的东西只要你喜欢，随便拿走吧。我说的非常豪爽。你认真的？我记得这些东西可都是你精挑细选了好久才买的，很多我都种草了吗？你搬的地方很远吗？这些东西全都不要了吗？纪晓波理所当然地认为我可能是因为工作的原因需要换个地方租房，但是搬家什么东西都不带走的话，真的很奇怪呀。挺远的这些东西都不好搬，我都留了链接的，大不了再买吧。你赶紧挑，趁我有空帮你搬一点。星宇华府和这确实有点远了。我要这个，你的懒人沙发，我可是一直非常想要。还有你那副精美的餐具，我当时去看的时候，这款已经售罄了。纪晓波在房子里走了一圈，手上抱了一堆东西。纪晓波那个懒人沙发，我先看上了我，和纪晓波才把东西搬到走廊，还没来得及放进纪晓波的家里，就突然听到有人喊纪晓波的名字，声音尖锐的我都想捂耳朵。那个先来先得，我在群里已经说过了，家里还有其他的，你再看看。江琴是个典型的少爷病，我和纪晓波两人平时都不怎么带他玩的，刚刚在群里也没见吭声，以为他不屑要我留下的东西，没想到他还是第二个回来的，现在还和纪晓波抢上懒人沙发了，我也是挺无语的。不过我都要搬走了，也不想因为自己让纪晓波和这栋楼的其他人交恶，直接把责任揽在自己的身上。不行，其他东西我都看不上，我只想要这个懒人沙发。与其说是看不上，不如说这个懒人沙发是我所有东西里面最贵的，因为想要更舒适的感觉。我买懒人沙发的时候，可是严格的看过各种类型，仔细对比看过评论和问答的，质量好的，价格自然就上去了。这还是我攒了好久才舍得买的呢。就为了这个懒人沙发，我那段时间差点吃糠咽菜。我在群里明确说过了，先到先得，而且你自己也没在群里说要。小博可是第一个回来的呢，他想要的自然是他的，我的东西我想给谁就给谁。你看不上其他东西，那就别进来挑了，我也不是很想送你的。纪晓波给了我一个手动点赞，拿出钥匙开门，把自己选好的东西都搬了进去。我可不是软柿子，会因为江琴的一两句话就把东西让给他，想要东西不自己主动争取，还等着别人给他留好的，长得平平无奇，想的倒是挺美的。你们，我可是从公司请假赶回来的，你们知不知道？因为这件事，我今天的工资可是没了。江琴满脸愤慨，看和我的眼神都带着不善。要不是为了这个懒人沙发，他怎么可能宁愿被扣工资也要回来？当谁不是请假回来的一样，你自己慢了一步，怪谁？我可告诉你，懒人沙发是绝对不会给你的。就在纪晓波的声音刚落之后，这时一个住在纪晓波楼上的女生回来了。她听见他们正在争吵，一时之间不知道要不要上楼。三个男人的故事，她一个弱女子可拦不住。邓丽丽，你回来了，我的东西都收拾好了，除了房东奶奶的家具家电不能动，其他的你随意，先来先得，送完即止。虽然我是男生，但是我买的东西很多风格都比较简约，女生用也没有任何问题。邓丽丽微微点头，小心翼翼地绕过江琴，随后她迅速溜进了门，在里面挑选她所需要的东西。最后邓丽丽选了一个吹风机、小矮桌和一个落地台灯。江琴瞧见邓丽丽同样拿出了一些东西，一下就急了，也不管刚刚她和我
纪晓波两人的矛盾了，直接冲进门开始让扫荡里面的东西。我在门口看见了江琴，看到东西就拿的架势，直接大跌眼镜。这还是那个从头到尾都讲究精致的少爷病吗？接下来的1个小时，陆陆续续有人回来，里头的东西没过多久就被一扫而空，只留下零丁几个东西，因为都是请假回来的。众人拿了东西之后，又回公司上班。清完东西，我联系了钟点工，从里到外都打扰了一遍，然后拍了视频照片，这才罢休。做完这些也已经是中午了，我洗了手，在附近找了一家餐厅吃了饭，才开车回星宇华府。下午要去和陆婉莹见面，我还洗了个澡，把身上因为打扫卫生沾染上的尘土味道洗干净。1点半的时候才驾车出发。陆婉云说的西域咖啡厅在陆氏集团大厦附近，我开车到达的时候还有30分钟。到3点，我并没有去西域咖啡厅等候，而是选择下车四处逛逛，想找找有没有地方可以让我花完500万的。等到2点50分的时候，我才踏进了西域咖啡厅，陆婉云也在这个时候到了，两人在咖啡厅门口遇到了，苏上再次相遇。陆婉云从看到了和昨天拍卖会完全不同的我。陆小姐，下午好呀。下午好，我们先进去吧。陆婉云向我做了一个邀请的手势，我轻轻一笑，迈步走进了咖啡厅。陆婉云紧随其后，我环顾四周，很快选定了一个靠窗的4人座。那就坐在这里吧。陆婉云微微点头，优雅的落座。她早已发现服务员们在旁边伺候。此时，一位服务员走了过来。2位想喝点什么？1杯黑咖啡，卡布奇诺。谢谢。我看了一下菜单，就下了决定。好的，2位请稍等。说完就转身离开，去给他们下单了。服务员离开，我从自己的单间包里拿出了出租屋的钥匙，递给陆婉云。这是钥匙，里面的东西已经清空了。我还请了人打扫了一遍，这是打扫完我拍的视频和照片，钥匙没有问题。我们签一下租赁解除合同。陆婉云被我一坐下就聊公事的雷厉风行，弄得愣了一下。她以为我多少会和她寒暄一下，才进入正题。不过她的对我这样的做事风格还是挺欣赏的，她自己也很讨厌拖拖拉拉的性格。没问题，苏少整理得非常干净，合同我带来了，你看一下。陆婉云从手中提着的包里取出了2份租赁解除合同，递了一份给我。我自己是不太会看合同的，但是耐不住我有系统在随便画，提示合同没有问题的时候，我才放心的签下自己的名字。陆婉云也在甲方那一栏签下她的名字，并且注明了是代签，毕竟向我出租房屋的是房叔，他只是房叔委托和我签租赁解除合同。合同一签完，服务员刚好端了2人点的咖啡过来。2位的咖啡请慢用。等服务员离开，我开口了。陆小姐说找我有事情要聊，不知道是什么事情。苏少应该知道，昨天的拍卖会我和李新明负责，3个人都只准备拍西郊那块地，没想到被苏少横空出世拍了去。我颔首，这件事我承认。苏少爷昨日应该是一时兴起买下那块地，想必那里还没有具体的开发计划吧。我这里正好有一个开发方案，不知道苏少对此有没有兴趣呢？说着，陆婉云又从她的包里拿了一份文件出来，看得出来是准备得非常充分。我翻开陆婉云递过来的项目开发计划，这是一份温泉度假村开发计划。我昨天拍下的那块地，刚好就在那块地缺口的位置，再加上这片地恰好能够构成一个比较完整的原型。地皮计划，我看了那块地的位置的，却挺巧的。不过我不太明白，陆氏这么厉害的财团，怎么会漏了一块地？开发项目这件事，地皮不应该是早就准备好的？如果没有苏少，我相信这块地非陆氏莫属。陆婉云心想，本来拿出来拍卖就是为了给项目多一点曝光，稍微有点眼力见的人都不会和陆氏抢，谁知道横空跑出来我这么个虎啊！关键是还真给我拍下了，这就很气。从陆婉云的这句话中听出了3分阴阳怪气，3分咬牙切齿和4分无可奈何。摸了摸鼻子，这事的确是我想的不够周到。嘿嘿，其实嘛，合作的事情都可以商量的嘛，大不了下次再有拍卖会，我不跟你抢东西就是了。苏少还想有下次？我没有在说话，这个我可不能保证的。扯远了不是，我们现在说的是西郊温泉度假村的事情。合作嘛，我没问题啊，不过怎么合作，我们得说清楚。我拍地皮的时候的确没想那么多，要是陆婉云不来找我合作，我说不定什么时候又把地皮卖出去了。但是和陆氏合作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只要能让我躺着赚钱就行。当然，我让人拟了一份合同，苏少可以看看。我把项目计划书放下，拿起了陆婉云新拿出来的合同。不得不说，陆婉云能够在25岁这个年纪就稳坐陆氏总裁这个位置，在能力上是毋庸置疑的。不过我很快就发现，在这份合约中，我在这个项目里的话语权很低。我的那块地起码占据整个开发项目总面积的10%，可是实际能分到的项目红利却只有5%。而且在项目开发期，既然我那块地的土地开发权全权归属陆氏集团，在这期间的开发计划，我都无法提出任何反对意见。说实话，我感觉陆婉云似乎把我当成了冤大头。这样吧，我这人对这些项目的开发也不太了解，被你们坑了，我可能也不能发现什么问题。不过我这人呢，
对收租非常感兴趣。你们的项目我就不参与了，我可以按照你们的计划找团队施工建设度假村，你们只需每个季度来支付我租金就好了。我相信陆氏应该不会连这点租金都支付不起吧？这点租金都拿不出来吧？以地入股，虽然听着挺好的，但是在度假村没有盈利之前，相当于把地白白给了陆氏，还没有一点收入。但是出租就不一样了，从租赁合同生效的那一刻起，陆氏需要准时支付租金，钱多钱少都无所谓，我要的就是一个收入稳定。陆婉云也没想到我竟然给了自己这样的提议，这让他完全懵了。从来没有人会提出这样的提议，毕竟选择合作的人，他们基本是没有开发项目的资金支撑的。苏少这个提议倒是新奇，不过这个项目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的，我得回去和公司的其他董事一起讨论一下，再给苏少答复吧。你随意我，不着急，我也不缺那几个钱。项目开发什么时候进行，对我来说不会有任何影响。然而对于陆氏公司来说，时间就是金钱。陆婉云最后抿了一口黑咖啡，就和我告辞了。作为集团总裁，陆婉云的时间都是按秒计的，能抽出这么长时间来陪我喝咖啡，已经非常难得了。走之前没有忘记买单，我喝完自己的卡布奇诺，才慢悠悠地走出咖啡厅。刚才走了一圈，我发现这里有一家非常宝藏的复古文艺男装店。这家店的老板是个保养得宜的中年女人，名字叫做江雅琴。她身穿一袭合身的旗袍，脸上施展了精美的妆容。如果不是她自己和我透露年龄已经过了半百，我刚开始还以为她才30岁呢。对于复古男装，我简直毫无抗拒之力。看到有这样的地方，喝完咖啡就奔了过来。刚刚因为时间不够，我并没有买衣服，只是和江雅琴聊了2句就走了。离开男装店，我一路朝我刚才停车的地方走去。苏念白，我正准备抓起车钥匙打开车门时，突然听到有人在大声喊我的名字，转过头正好看见了许心言、嗨起。你怎么会在这里？你来这里干什么？你知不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这里是陆氏集团大厦所在的地方。附近也基本都是一些高楼大厦，里面基本都是每天起早贪黑的白领。不过许氏可并不在这条街上随便逛逛了。我总不能说因为退房，我刚刚和陆氏总裁在咖啡厅喝了咖啡，看许心言的样子，大概只会觉得我在说大话。西安明天出院，后天就是爷爷的80大寿。你今天跟我走，我让人给你准备西服。爷爷的生日宴那天你也要出席。不去，我还没有上赶着让人给我难堪的习惯。别以为我不知道，为了照顾许琪儿，他们打算在宴会上宣布收我为义子，这样我也算是许家人了，只不过是以养子的身份。就算我没有绑定，随便花没有1万身家，我也不稀罕什么人呐。当他们是人民币，谁见了都得喜欢。你是爸妈的儿子，爷爷的生日宴你不出席，是想让整个帝京上流圈子怎么看我们？许心言皱眉，是觉得我在无理取闹。爷爷，你去问问看整个帝京上流圈子，谁知道我苏念白是你们许家被狸猫换太子21年的儿子，还说我是许家的儿子。从你们找到我的时候，有没有给过我1分钱？有没有问过我过得怎么样呢？许西安每个月的零花钱是多少？你们给了我多少？他每年的生日礼物，你们送了他什么？又给过我什么？这些本该是我的，我没找他要回来，已经很大度了。就算我没有在你们身边生活，但是血缘关系在这，一碗水得端平吧。别的我不说，就零花钱。听说许西安1个月有100万。我今年21岁，252个月，1个月100万，那就是2亿5200万。作为我的亲爸亲妈，我的亲姐姐，是不是要补一下？我说的这一番话，直接把许仙想说的话都堵死了。张了张嘴，最终还是什么都没有说出来。2亿多的零花钱，许心言也没感应。许氏虽然在帝京有点名气，但是想要一下子拿出这么多钱，还是比较困难的。毕竟大部分资金都锁在公司账户里，他们自己账户里的钱，真说起来其实并没有多少。不是所有人都是我，背后有一个毫无人性的系统撑腰的。行了。我已经说过很多次，我不会回许家。你们以后见到我就当做不认识吧。一直被你们骂，我也挺烦的。毕竟你们也没养过我，不知道骂的哪门子白眼狼。我越过许心言，坐上了卡宴的副驾驶位置，轻踩油门迅速驶离，随便花的保姆车也紧紧相随。看着我开的车，许心言心中充满疑惑。我什么时候有钱买保时捷了？但是不等他多想，手机就响了起来。接下电话，许心安那撒娇的声音立刻在耳边萦绕。许心言第一次觉得有些烦躁。我可不知道许心言这边的后续。为了花钱，我把车开到了毕竟有名的古玩一条街。古玩买来能不能整不说，花钱才是我的首要目的。我把车停到附近的停车场，身边有16位保镖相随，一同走进了大门。街边的小摊贩们不停地叫卖，各种吸引顾客的叫卖声此起彼伏。我的目标直指古玩店，不过古玩街里的古董店不少，我来来回回对比了好一会儿，才终于选定了目标。聚宝斋一听名字就吉利，店里没什么人，我只看到了在柜台里仔细擦拭物价的一个老人家，看到我进来也没有要招待的意思。不过粗看一眼，我觉得这家店应该还是有点底蕴在的。老爷子，
我想要一套紫砂壶茶具。新宇华府1号别墅是有茶室的，可惜没有茶具。我平时也不太喝茶，一直也没有添置。正好今天的消费任务让我想起来茶室还缺一套茶具，我就过来了。听了我的话，正在擦拭物架的老人家停下了手中的活，仔细的把东西放到展柜上。小伙子懂茶。老人家表面上显得有些冷淡，不过还算有问必答。我不骗你，我对茶不是很懂，只是家里茶室缺一套茶具，多少钱都没事。我主要是想花钱。不懂茶买什么紫砂茶壶，在外面随便买一套现代工艺陶瓷茶具就够用了。这话就是不肯卖的意思。您就说怎么才肯卖给我？价格不是问题。你真想买？老人家看向我，当然了，只要你通过我的考验，我就把这一套紫砂茶具卖给你。什么考验？我警惕地看向老人家，我可不是好忽悠的。放心，不是什么杀人放火的考验，你只要看着我学泡茶，成功泡好一壶茶就算过关。老人家带着我来到店里，茶室上面还放了一只紫砂貔貅茶宠。看到茶宠的那一刻，我眼睛一亮，这也太可爱了吧！我要是通过考验了，除了卖我茶具，我还想要一个茶宠。茶具都买了，我再去买点茶，有空就泡茶养茶宠。行，我那还有一只小金猪，你要是通过考验了，我送你。